大家好，我是议员。在前阵子看到讨论区有玩家说365的击杀降低了很多，就有说到365要没了吗？还是他们会卷土重来？那据我了解，发帖这个玩家呢，他是365的玩家了。一般来讲，自己王国的玩家是不会讲自己王国已经死掉了。不过确实以目前的情况来看，365的击杀跟战力确实是有降低。但是他们其中一个联盟叫 OG 改名字叫 Coming Soon， 我感觉之后会招募大量的移民过去365，所以我不认为365现在是已经灭亡了，反而他们之后会慢慢强大。不过今天的重点不是在365，而是现在的先锋王国。那各位也知道这个游戏已经很多年了，然后先锋王国的质量也比较起以前差很多。现在 KVK 还能看的先锋王国就只有剩下几个而已，包括960啊、1093跟365的 KVK， 其他的基本上是没有什么东西好看的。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在的先锋王国排名是怎么样的，这个是根据前300名的玩家出来的列表。以前300名的玩家作为计算的话，其实各王国的战力还是很高的，但是你们可以发现到战力跟击杀不成正比。举个例子，我们看前3名的王国，你们就知道为什么我讲现在能看的 KVK 就只有365、960还有1093了。这3个王国的击杀都是2兆或者是3兆，相反下面的王国没有一个是超过2兆的，唯独只有1846跟2489。1175的击杀其实也是要差不多接近2兆了，但是你们可以发现到他们的战力现在是变得很低。基本上现在你们想要看有看点的 KVK 呢，只能根据击杀比较高的王国看而已。接着就要问各位了，这里排行榜上面的王国有几个是你认识的？当初那些很强大的王国全部都是已经消失了，至少以前前10名里面全部都是认识的。现在的前10排行榜的名字就让我觉得很陌生了。虽然有些王国是有交手过，也是认识的，但是根据以前的排行榜相比，真的是差距很大。尤其最离谱的1002跟1001这2个王国都可以排进排行榜。这2个王国你们看数据比较就知道，真的是农夫王国来的，它的数据是真的特别糟糕，战力很高，但是击杀很低。没有想到现在国际服先锋王国的质量都变成这样了。还有2133这个王国也是战力很高，但是击杀很低。从先锋王国就可以判断整个国际服的活跃度到底有多少了。所以说先锋王国已死，这个确实是真的，只剩下那几家独大而已。其实我发现到有不少的先锋王国他们想要崛起，想要慢慢发育，但是都是被那些大先锋王国给打压，导致这些先锋王国在发育的路上就给人家打死了，被打死之后就一蹶不振，然后很多玩家都跑去先锋王国抱团，才会变成这样子的情况。有一些王国他们战力是特别高，然后其他的王国战力都是普遍比较低的。不过从前300名我们看不出那个战力的变化，我们看前900名，你们就可以看到前面这几个王国到底有多夸张了。尤其1093是最离谱的，差不多要接近700亿战力了，而且他们除了战力高之外，击杀也是很高， 3.7 兆的击杀。但是我觉得数据最好看的还是1365，有600亿战力，拥有 4.1 兆的击杀。这样你们就可以明白为什么在去年官方问问题哪一个王国的击杀是最高，是365的时候，你们就明白了。下面的1671虽然它的战力是比较高，但是击杀比较低一点点，有2兆的击杀。接着下面的王国基本上都是没有超过2兆的，除了最明显的那几个王国，包括1846、1960还有2489之外，其他的王国基本上没有超过2兆击杀。击杀越高的王国也体现了这个王国的活跃度。在我刚刚所说的王国里面，超过2兆击杀的都没有超过10个，所以先锋王国已死，这个确实是真的。主要原因还是那些能玩的玩家全部都跑去大先锋王国了，这个也是莉莉丝他们想要去处理的问题。现在王国抱团实在是太严重了，所以就导致成 KVK 不平衡。举个例子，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 KVK， 这个地图上除了3个先锋王国之外，还有另外3个阵营是由4个王国组成的。确实这3个阵营的战力加起来是很高的，但是他们加起来的总击杀还不如一个2605，因为能打架的玩家全部都跑掉了，剩下的都是那些比较高战的农夫。所以只能说当初官方他们做的限制做的不是很好。在以前这个游戏刚推出的时候，其实是没有什么先锋王国限制，甚至是没有移民限制，但是抱团实在是太严重了，所以他们慢慢增加了限制，像是先锋王国限制、战力限制。但是策划他们就万万没有想到，玩家居然这么厉害，还可以把自己的王国战力压到特别低，然后招募更多的玩家进来。
如果不限制战力、限制人数的话，也不可行。那万一有一些农夫在你的王国里面永远赶不走的话，怎么办？永远都没有办法招募玩家进来，也是会让王国灭亡的。不过起初这个问题发生的时候还不是特别严重，依然还是可以打 KVK， 还是可以找到对手。最大的问题还是这个游戏的时间。随着这个游戏推出的越久，然后官方出了一大堆很奇怪的政策，或者是逼玩家要氪金的政策，而导致到不少的玩家选择弃坑，就变成每一个王国的活跃度逐渐降低，就连先锋王国也是如此。但是活跃度降低了没有关系，官方匹配系统又一直以来都有问题，王国战力很高，但是击杀很低，还是可以匹配到一个战力跟你差不多，但是击杀很高的王国。被这些王国打了之后，王国的活跃度又越来越低了。那些能打仗的王国看到自己的王国没有多少人能出来打仗，他们当然会选择一个更加活跃的王国。最好的去向就是这些先锋王国，先锋王国抱团就是由此而生。当每个玩家都这么想的时候，就变成这样子的情况。某一些先锋王国是真的很离谱，不管是战力还是击杀。还有之前看过的几个案例，2个先锋王国合并在一起变成一个大先锋。以前真正的先锋王国逐渐在减少，但是单一独大的先锋王国就越来越多。可是官方也没有办法去解决这个问题，也没有办法强制这些玩家移民走。现在唯一能做到的就是分线报名，但是分线报名数量有很多，899个玩家都可以容纳一个1093的王国活跃玩家了。但是也不是说分线报名全部都是坏处，还是有好处的。尽管战力跟击杀是真的很高，但是也不能让全部玩家去打野仗。他899个玩家就变成说有一部分的一定要去加入集结或者是驻防。路线报名限制还是有一定的用处，但是限制出来的结果到底怎么样，也只能等到他们 KVK 结束之后才知道了。还有另外一个原因，为什么先锋王国已死，就是太多的玩家已经没有办法去玩这个游戏了。除了玩这个游戏时长比较长之外呢，还有就是包括官方各种骚操作，出一大堆什么军器啊、装备啊，全部都是需要花钱的。要知道，并不是每一个玩家都舍得丢钱在游戏上面，尤其是网络游戏。当玩家没有办法跟上进度的时候，唯一的做法就是移民到 CD 主王国。去到 CD 主王国又可以悠闲的玩，又不会被强制做某一些东西，又不会匹配到先锋王国，就算你下线了也不会有人责骂你。像我自己本人就是一个比较好的例子，我在以前就是先锋王国的玩家，然后慢慢推变成 A， 又推成 B， 又推成 C， 所以这个游戏的玩家也算是比较两极化的。真正想要打仗的就直接跑到大先锋去，不想要打仗就直接跑到 CD 主已经快要灭亡的王国。就是因为现在先锋王国太多虚战力了，所以讲现在要看那些14级的 KVK 是真的很难，来来去去也就只有那几个先锋王国。当这些先锋王国不打仗的时候，我们就完全没有东西看了。现在有很多表面上看起来是先锋王国的王国，也未必是真的先锋王国。最简单做个例子，如果是1001跟1002的 KVK， 你们会想要去看吗？以上就是国际服先锋王国的情况。坦白说是真的令人唏嘘啊！以前看 KVK 的时候，不管哪一场 KVK， 只要有先锋王国是肯定很好看的。现在就算有先锋王国匹配，我们还要看是哪一个先锋王国才决定到底要不要去看。因为就算现在的先锋王国都会有选择不出来打仗的情况，当初的254、1307、1916、1556、1860这些王国全部都已经不存在了。以上就是本期内容，至于各位对于现在的先锋王国的情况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